来到了北篮篮球教学系列。前面几集大家应该学习的过程还不错，天气很炎热，没事就是要打篮球。让我们邀请今天的来宾，绘画系普通女孩王宝弟。这一集呢，其实我想要做一件事，就是大家会以为说画画的女生通常都很文静，不太会运动，不太会打球。但是你今天就是要来颠覆这个传统。其实我很久没打篮球了，但是我国中是读女校。哦，所以你到现在都没有交过任何男朋友？有。有吗？读女校不是很害羞，就是不会交到男朋友。但是我单身两年了，可以拯救。如果对这种类型的身高170，体重52公斤的女生会画画，如果有兴趣，在下面留言告诉我。那你平常有在打球吗？打篮球真的比较少哎，很久没打篮球，因为没有什么女生会打篮球啊。然后跟男生根本没有办法打嘛。对，因为实力差的有点多。所以平常可能就是跑步，然后骑飞轮。那我们就先秀球吧。没有啊，就在腿前进。知道吗？暴气太猛。
温度呢34度，然后是下午的大概3点多，看看附近的周遭几乎没有人在打球，全部球场就这么多人而已，大家都知道多热。好了，我刚刚跟你比完赛之后，我发现你有一个地方不太行。对，就是脸。你很烦。我刚刚跟你比完赛之后，我发现你有一个地方不太行。对，胯下运球。对，我都直接运。对，你就直接运，然后再来，你就直接上去投篮。而且我发现你投篮手腕的那个是柔软度，还有那个手感其实还不错，蛮强的，还蛮不错的。所以我现在决定要教你胯下运球。胯下运球它的精髓在于胯下，你要让球呢能够来去自如的在你的胯下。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加快，七、八、九、十，换你。这样我快吗？有，对，我发现你的问题点了，你手要给力量，你要给球力量，然后球才可以送到你另外一只手。可是我手真的没力，这样我会不稳。我尽力了。好，这个学会了吗？对，学会了之后你就把球拍到地板。好难哦。会发现我先把胯下跨得很大，所以我这一整个胯下其实是都有空间可以去跨，所以你球只要在中间通过。通过，还可以做这样的变化。哎呦！好，等会儿，上回去。是想进去我胯下。进去。好。回来。刚才已经先告诉你第一个诀窍。对。胯下运球要先怎么样？先有胯下。很好。第二个诀窍是手腕要有力。第三个诀窍是，不能是王宝弟。有押韵哎。那三个诀窍，你应该你们很配合他哎，都有掌握到。好，练习2个小时，开始。有用，想减肥可以找 Gino。现在发生一件事情，我的战靴爆掉了。现在我要把鞋子也装回去。哇！天气太热，它那个胶还有粘性。这3秒胶粘一粘，应该还可以再穿吧？接下来呢，进行验收。验收规则呢，就是待会呢，你会进行10颗的胯下运球，这样子，一二，这样算一颗，可不可以？以上二，好，让你一二，我网开一面，让你可以这样子，一二三四，谢谢，6、7、8、9、10，这样就10下了。你只要掉3次以内，就算你挑战成功。如果你掉4次以上 ，sorry， 今天挑战失败，然后你等下要带我去公馆买鞋子。好。Ready, go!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送你啊！10、10、10斤、18、19、20，哇！本来你要求我10颗，我真的学到，我本来不会，我没有骗。真的验收通过。刚刚验收完之后，我觉得你特强。请到宝弟来了，是要来实验到底绘画系的普通女孩。对于篮球场上会不会有任何，比如说比较烂或者比较强？经过实验证明，能文能武，不管是画画也好，还是打球也好，两个都很不错哎。我第一次听到你称赞我哎，就是，你好像这辈子没有称赞过我哎。毕竟录影嘛，就是。今天这一集胯下运球，如果还有任何的问题，或是你觉得怎么样教更好的话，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。那当然不要忘记到这位学员来介绍一下你的 IG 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宝弟，我的 IG 在这边。今天这一集呢，很开心邀请到宝弟来到
北篮篮球教学系列，下一集希望我邀请谁呢？在下面留言告诉我。哦，对了，不要忘记订阅 Gino 金友频道，按赞粉丝专页，不要忘记到我的 Instagram Gino is funny 追踪我哟。他吃刨冰了，啊，吃刨冰，吃刨冰。对，好，我请客，走。哎、欸，鞋子，哎、欸，没有哎、欸，你刚刚挑战成功。对啊。哇、啊，真的不让鞋。